处传来。爸爸，我不想惹您生气，您是我最亲的人，从小到大我就一直听您的话，做什么事情都是想让您开心，您也一样，总是把最好的留给我，可是我不知道我做错了什么，我做了什么大逆不道的事情让您这么生气。我这么告诉您，我没有做任何不该做的事情，就没有做对不起您的事情，我不想退学。以后有机会咱们再好好聊聊啊。哎呀，郭教授，蛋糕真好吃。是吗？哎呦，我还一直担心这个口味你不喜欢呢。喜欢喜欢。那就好。你是要带我去哪儿啊？你上车就知道了，保持点神秘感。哎呀，我都好多年没过过生日了，要不是你那蛋糕啊，我真都忘了。只要以后有我在，年年如此啊。来来，走走。您回来了，快进屋。师傅啊，给您留了块蛋糕。来，童师傅，快尝尝这蛋糕啊，可是胡教授亲手做的。这在美国待了20年就是不一样，这材料啊，可比在外边买的好吃多了。收音机我已经修好了，告诉你师傅。哎，童师傅，你去哪儿？回家。那你不等我师傅了？谢谢你啊，真是太破费了。
能嫁给我吗？啊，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知道我这样做可能有点鲁莽啊，但是我真的不能再等了。一方面，是我对你炙热的感情告诉我不能欺骗自己；另外一方面，是我这一把虚度的年纪告诉我不能再优柔寡断了。我想跟你马上就开始我理想中的生活，你能答应我吗？胡教授，这事儿太突然了，我没想到我。考虑考虑，考虑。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就知道，能接受我这种老来疯的人，只有你，只有你，安凤霞。我可以等，你考虑，你考虑。小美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了，小美？是啊，怎么了？没事吧？
昨天嘛，说好的啊，到哪拿了钱就回来。童燕在店里嘛，我在家是左等也不来，右等也不来呀，我忍不住了，我去找她去了。店门口啊，围了一堆人呢，你嫂子就躺在那儿了，赶紧送医院呢，从医院回来现在就成这样了。童燕呢？童燕上哪儿去了？ 不知道啊，我这不是替他着急吗？这不是，哎，我说你呀，可真是鬼迷心窍了啊！不，你怎么连他都相信呢？啊， 不要跟他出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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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出
吃啊！啊，回来电脑，把它交出来！交出来！交出来！我不知道童燕上哪儿去了。什么？哎呀，那就一哑巴。哎，哑巴杀了人不也得偿命吗？啊？对。你要去哪儿呢？童燕到底在哪儿？把它交出来！把它交出来！你干嘛？干嘛你？哎，我们家人不会跑。我是6600，三个月工资加奖金。刘颖，对，
想叫一下服务员。师傅回来了。啊。说了没？什么呀？胡教授说没说呀？说什么呀？求婚呢。你怎么知道？这司马昭之心呢，他能忍到现在，我们才奇怪。说了说了，一看就是说了。哎，那什么时候举办婚礼啊？办什么婚礼啊？这婚都求了，那下一步不就举办婚礼了吗？童林呢？回来了吗？师傅，您不会还惦记着童师傅吧？我就是问你，童林回来了没有啊？回来了，又走了。走了？啊，走了，把收音机放在那儿，说是给您修好了。真修好了哎，童林就是手巧。这算什么呀？人家胡教授自己会弹，自己会唱，想听什么现点。近日，公安局会同相关部门捣毁了一大批非法传销组织，这些组织借着一些假冒伪劣的商品，甚至根本不存在的品牌，大肆发展下线，挖人头。其中规模较大的、毒害较深的，比如美诺、日日新。哎呦，吵死了！师傅啊，这酒老了香，人老了糠，这老瓷器碎了，粘起来还是古董；这旧电器坏了，它就得扔进垃圾箱。什么该留，什么该舍，您这把年纪还不明白吗？就你明白，你明白了，怎么到现在还没嫁出去啊？那胡教授不待见我，他要是向我求婚呢，我马上就嫁。行行，干活去。好，我去忙了。哎呀，凤霞呀，你看，我也不会整，我让你田嫂啊帮着布置的。那个，你看这新被子，新棉花五斤呐，我亲手做的。那个啥，你看哪有不合适的，我让大林自己置办啊。没有，挺好的。哎呀，好就好。好就好，那个，凤霞呀，不是我这做妈的，等着你我儿子。我们家大林子打小就懂事、善良、疼人，你就看看他对他妹妹就知道了。我想着。以后啊，他对你呀、啊，一定会非常非常好。哎，这么跟你说吧，跟着我们家大林子过日子啊，错不了。要说他的缺点呢，就一条，是个哑巴。想当年，他当兵到部队文工团，上基层去慰问演出的时候啊，出了车祸。伤了嗓子了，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了。没事，大妈，他说的话我都能懂。哎呀，凤霞呀，你这么说，你知道我心里开心成啥吗？啊，也是我们大林子命好啊，遇上了你，这是他一辈子的福分。你或许不知道，我做梦都能乐醒了。什么时候你们俩把婚事办了，我也就心满意足了。听大妈的。所以我就想啊，看着你们结婚生子，万一哪天我真的去找他爸爸了，我也有啥交代不是啊？要不然你说
我怎么去见他爸爸？中出。妈，你怎么了？没，没事没事，这是老病，说翻就翻，说好就好。那这样，大妈，您到那屋去歇着吧。不用不用，我也不去，难得咱俩能像今天这样在一起，大妈就想跟你说说话。佟丽，你在哪儿啊？你怎么一声不吭的就走了呢？睡呢，我看你灯还亮着呢。乍一听这事儿，我上吊的心都有啊。你说，你好不容易给我弄了一个服装摊儿，我要是好好的干，这一个月。你告诉我，佟丽儿到底拿了你多少钱？你就甭管这事儿了。关键是他怎么能相信佟丽儿呢？别人可以认，你跟我佟云不能认。佟燕儿，她是我妹妹，她欠的债就是我佟林欠的债。佟家人不会辜负别人，没有人会因为佟家人受苦受难受折磨。你是我的朋友，是我的兄弟，更说这话，啊！我老天死了都值了，真的。我这个世界上啊，我没什么朋友，我也没什么眼光，我就交你这一个掏心掏肺的朋友。全世界的人呐，都骗我，就你不会骗我。全世界的人都走了，老佟，你还在呢。我这辈子没赚到什么大钱，说实在的，给口饭我就能活。实在不行了，一瓶敌敌畏，我跟你嫂子我俩一分，就完事儿了。但是留下光明这孩子，这个不放心呐。你看这个兔崽子，他不出息啊！留下他怎么办啊？你看家里现在都成这个样了，这兔崽子人影都没有啊！你说把他留下，我能放心吗？这5万块钱就是留给他结婚的本钱。
一声不哼的走了。有事儿啊？肖经理想跟我们签长约。啊？我们？长约？你不觉得我们合作的还算是很愉快吗？还好吧。但是你的意思是说，想让我继续留在那儿唱歌吗？不是让，是邀请你做我的搭档。我那天去你也知道啊，是因为叶宝宝，他让我来的。啊，是这样的。我求叶宝宝有些事情啊，然后他就让我来找你，继续回去给他当家教。哦，但是现在我没事了，所以你也不用回去了。那我是不是应该谢谢你？啊，你不用谢我，我也没做什么。言归正传，愿不愿意跟我合作，一起唱歌？880薰衣草钱送的。都给你了，别找了。谢谢啊，有下再来。哎，没下回了，我这辈子就这一回。
走了，没追上。琳琳，你也真是的，干嘛这么凶啊？你这一盆光能砸下去，咱们3213的恶名可就真传遍音乐学院了。就是，以后哪还有男生敢来咱宿舍楼下表白送花呀？行吧行吧，你们都说我吧。那可是小敏不喜欢那个男的，你们没看出来吗？我要是不行动，估计都喊到天黑去了。好，还有那帮跟着起哄的，小敏不答应，估计要跑上来抢亲了。可是，那毕竟是小美青梅竹马的好哥哥呀。你们也别怨玲玲了，她也是为了帮我。这样也好，一了百了了，省得到时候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跟她说。谁呀？光明，光明啊！爸，您怎么了？星明，光明，光明啊，你回来了？你去哪儿了？啊，你可回来了，儿子！我出车了。爸，你怎么了？家里出什么事了？我妈呢？没了，全没了，全都没了。妈，妈，全没了，都没了，全都没了。妈，全没了，都没了，全都没了。妈，都没了。爸，我妈这怎么了？店开的好好的，怎么说没了就没了？你二姑怎么会跑了呢？你二姑怎么能跑了呢？爸，我童叔呢？童叔他去哪儿了？大哥哥，快走，快来，快来，你就回来了。我要吃包子。哎呀，又得吃就行了，你还挑，你还……我要……哎，就心疼你。说，我二姑呢？姐，哎，你这要去哪儿啊？我要去广州，你呢？啊，我刚从那儿回来。太巧了，姐，我这走的匆忙，没带什么钱，就跟你商量点事儿，借点钱呗，多少都行。可以啊，你要多少？3000。哎呦，2000也行。不是，那个。我呀，身上没带那么多钱。哎，咱们去那边，我帮你取点。哎，好好好，好。爸，你哪儿疼啊？儿子，给爹倒杯水。会。嗯。我。嗯。哎。嗯，给。
喂，爸，我饿了，饿了，饿了，到隔壁老田家，看看有没有吃的，啊。哎哎，爸，你起，你给我过饭，我饿。你老的，算了，也没有脸吃人家东西。爹给你做。哎呀，你快点，我饿。哎呀。我喝。你快点，哎。爸，爸，哎，爸，爸，爸，你干嘛吧？你醒醒啊，爸，爸，你醒醒啊，爸，爸，啊，怎么了？他怎么了？我爸呀，家人住，你醒醒啊，爸，不行，去叫车去，去，爸，爸，爸，我让你叫车去，哎呀。凤姐啊，田大哥，那个房三晕倒了，师傅走一趟了啊。大舅哥，你来了。怎么回事？怎么成这样？我也不知道啊。我正在屋子里头啊，跟你嫂子伺候着。哎，今天耗在院里喊，我就赶紧出来了。他躺地下，结果送到医院就烧成这样了。哎，你来的正好，我得赶紧回去。你嫂子一个人在家，我不放心呐。啊，我先回去啊。泪水已干不再